现在不用 AI 的人，其实不是慢，是被淘汰。杰克，昨天看了一场黄仁勋上的科技论坛，我本来想说可能只是简单讨论，结果我一听完之后发现内容狂炸，觉得其中有3点内容啊非常重要。3点？它第一点就是现在不用 AI 的人呢，其实不是慢，是淘汰。一定。那第二个就是说你以为在跟一个 AI 聊天，其实现在不是，你现在跟一群 AI 聊天。第三个呢，我觉得最关键，其实这个未来啊最值钱的能力不是写程式，而是你能够把一个话讲得清楚明白，让 AI 听得懂你在讲什么。如果说你今天花了50万块请了一个会计师，跟你讲说我们要用 AI， 我们要用 Excel， 我们要用笔跟纸，我们在想的已经不是他专不专业这件事情，而是他已经被讲，你知道吗？而且现在的工程师哦，听说已经不是看多少钱请你做这个工作，而是你会花多少的 token，去达到更高效的工作。我把这个精彩的访谈已经浓缩成一个懒人包，如果你还没看过的话，赶快留言懒人包，我直接传给你。